孙悟空，别跑啊！你到底要去哪里？奇怪，抓到你了！你还想继续在这里玩，对吧？谢谢你。来，不好意思，真的很谢谢你啊，小妹妹。小丸子，你在干嘛？永泽，原来是你啊，我快累死了，刚才在帮人追狗。怎样啊？我很时尚吧？你特地换衣服就是这套吗？我也是啊，今天缝上这一刻不见了。什么不见了？纽扣不见了。什么？怎么又是纽扣？是在哪里弄掉的？刚刚跑了那么多地方，一定找不回来呢。哇，那你还真衰啊。不过就算有了纽扣，你现在这样子跟时尚离很远呢。永泽，说真的，我并不想在时尚这点上面被你批评指教呢。所以你就边找边回家了？可是还是没找到。累了，小丸子怎么样？同款纽扣，这样我们就有搭配了。耶，我的那颗纽扣不见了，没办法跟你搭配。只有我一个人在这里兴高采烈的，我还特地缝了这么可爱的纽扣。情侣套装只有我一个人穿，还叫什么套装呢？又葬心之牌局。小丸子深信丢失的纽扣现在一定在某个地方被某个可爱的女孩好好的爱惜着。小丸子想摘柿子。星期天早上。我昨天喝多了，抱歉了。大人家很期待今天去动物园。我下星期再带你去好不好啊？可是下星期的周六你不是也跟阿山约好吗？无法信任的爸爸广志。那真是太可惜了。就算是下星期六，他还是一样会喝醉的呢。听说柿子可以缓解宿醉啊。柿子